看好沉哦！先拍手了，先拍手了，太夸张了这个。看，小王西本人哦。不行，这首太难了，我差点断气耶！哇，搞事啊！的手，犹如你来的时候，紧皱的额头，终于再没有苦痛。走得太累了，我操，沉重，你没错，好扯，是应该回家坐坐。好扯，我要改房名了。鸣笛声悄悄地刺进耳朵，这一次回首，好扯哦，恐怕再没机会问候。怎么参加四级？最后，哎，小人物，这个后，换你躲进我双手，该好扯哦。先拍手了，先拍手了，太夸张了这个。干，小王西本人哦。别说话，我操，泪水你别带走，镜子里我要被变的，遗留下你轮廓上的笑容，别回眸。末班车要开了，我操！你不过先走，找人来唱啊！哇，好好听哦！生来是让不舍离开的人，好靠背。下一首是泡沫，下一首是泡沫，太扯了，怎么那么好听？越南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太扯了，太扯了。鸣笛声悄悄地刺进耳朵，安全盾。这一次回首，恐怕再没机会问候。最后一遍了，换你躲进我双手，想靠在。曾摇动我的天空，别说谢谢，谢志伟。泪水你别带走。哎，你们不要一直录啦！干，那我不唱了。骂人唱泡沫，一直要录影。轮廓上的笑容，别回眸。末班车要开了。你不过先走，生来是让不舍离开的人，好好走。听过泡沫可以换新歌吗？什么新歌？你说超能力哦？第一期现在都听得到，不要闹，我不唱了啦。人家期待人家唱歌是因为他唱歌很好听，你们期待我等下唱后面是因为想听破音。我的妈！玩这首曲就别逗留，末班车要开了，路到了尽头。我开全民 party， 比打传说还要多人。哇，太扯了！啊，好丢脸哦！我要关思绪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要关思绪了，我跟你